各位听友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爱上听书，祝大家听书愉快。武二郎醉打蒋门神，武松在阳谷县衙门做了步兵都头。有一天呢，他在县衙门前边闲逛，忽然听见有人说：武都头，你现在有了好差事，怎么不去看看我呀？武松回头一看，哎呦，那个人啊，正是自己的亲哥哥武大郎。他急忙给哥哥下拜。别看这哥俩都是一个母亲生养的，武松长得高大魁梧，武大郎呢，却长得矮小难看。清河县的人都管武大郎叫三寸钉古树皮。武大郎人长得不怎么样，可娶了一个漂亮的妻子，叫潘金莲。自从武大郎娶了潘金莲，清河县的一些流氓地痞经常来他家捣乱，武大郎只好带着潘金莲搬到了阳谷县，每天挑着担子卖蒸饼过日子。现在哥俩在阳谷县相见，非常高兴，武大郎赶紧拉着武松来到家里，亲亲热热的团聚了一番。后来知县让武松护送一些金银到东京去，没想到武松回来一看，哥哥被潘金莲害死了。原来呀，潘金莲是一个很轻薄的女人，跟当地的财主西门庆鬼混，被武大郎发现，潘金莲就跟西门庆合伙用毒药害死了武大郎。武松弄清楚了事情的真相，杀死了潘金莲，又在狮子楼杀掉了西门庆，然后他到官府自首。阳谷县知县明白是怎么回事，看武松是个仗义的好汉，就只打了他40大棍，把他发配到了孟州牢城营。去孟州的路上，武松在十字坡结识了蔡元子张青和他的妻子母夜叉孙二娘。武松还跟张青结拜了兄弟。武松在张青孙二娘这里住了3天，这才和两个押送他的公差离开十字坡，接着往孟州赶路。来到了孟州牢城营，10来个犯人告诉武松：哎，好汉，你要是有什么人情书信和银子，赶紧送给差拨，这样他们就会把杀威棒打得轻点，要不你就该吃苦头了。原来呀，犯人被送到牢城营都得被打上100棍，这就叫杀威棒。犯人如果有人情书信和银子呢，送给差拨就会挨打得轻一点，不然的话，差拨就会让士兵使劲的打犯人。武松啊，天生的倔脾气。哦，谢谢你们的好意，我还真的有些银子，不过差拨要是跟我好好的要，我就给他，他如果硬要，我一文钱也不给。正说着呢，差拨来了，他看武松不主动的拿出银子，生气的走了。接着来了3、4个士兵，把武松押到了一个大厅里。武松一看呢，前面坐着管营，管营身边站着一个年轻人，脑袋上包着白手巾，一条胳膊用白布吊挂在脖子上，看样子是受伤了。只听管营对武松说：你听着，按照规矩要打你100杀威棒。然后他叫士兵们摁住武松的身体，趴在地上。武松大叫一声：慢着，我自己会趴在地上，我要是躲闪一棒，就不是打虎的好汉。武松趴在了地上，那几个士兵举起棍子就要打。这几个士兵啊，早就得到差拨的吩咐，准备往死里打武松这100杀威棒。这个时候啊，那个年轻人悄悄的对管营说了些什么，管营立刻说：啊，先别打。他问武松：你在路上是不是得病了？其实啊，武松如果只要说是得了病，就可以不挨打了。可是啊，他不说，
却喊着我没病，打完了就痛快了，省得我总惦记着。管营一听笑了，哈哈哈哈，这个汉子好像是病得发烧了，来呀，先把他关进单身牢房去。武松被关进单身牢房以后，每天都有人给他送来好酒好菜，而且什么活都不让他干。武松一问送饭的人才知道，这都是管营的儿子叫他给武松送来的，而且也是管营的儿子救了武松，没有挨那100杀威棒。武松让送饭的人把管营的儿子叫来，管营的儿子来了，武松一看，哦，就是那天站在管营身边的年轻人，他叫施恩，从小喜欢练习武艺，人们都管他叫金眼彪。施恩见着武松就下拜行礼，武松赶紧还礼，说了许多的感谢的话，又问他胳膊和脑袋是不是受伤了。施恩就对武松说出这样一件事情，原来呀，孟州城外有一个地方叫快活林，施恩呢在那儿开了一家酒店，生意啊走得特别兴隆。前些日子呀，孟州兵营里的张团练从外地带来一个人叫蒋忠，这个蒋忠啊武艺高强，人们都管他叫蒋门神。蒋门神刚一到孟州就看中了施恩的快活林酒店，想霸占过来。施恩当然不答应了，结果呢就被蒋门神一阵拳打脚踢打伤了，现在还没好。施恩本想找人报仇，一来怕打不过蒋门神，二来呢又怕蒋门神背后有张团练撑腰。施恩自从见了武松知道他是个好汉，就想请他帮助自己出出这口气。武松听完了施恩的话，腾的一下就站起来，当时就要去找蒋门神算账。施恩连忙说，不行不行不行，哥哥刚到孟州一路辛苦，还是歇几天再说吧。可是武松一心要去，施恩只好请父亲出来才把他劝住。接着施恩和武松结拜成了兄弟。武松啊是个急脾气，还是想去找蒋门神，施恩呢只好答应了。过了两天，武松和施恩离开孟州城，一直朝快活林走去。这一路上啊，武松看见一家酒店就喝上三碗酒，看见一家酒店就喝上三碗酒。等来到快活林，他已经喝了30来碗酒。施恩担心武松会喝醉，武松却说，哎，我要是酒醉了，那本事才大呀，要不是那18碗酒，我怎么能打死景阳冈的猛虎呢？到了快活林，已经是中午了，天气正热。武松叫施恩和随从远远的躲起来，他装着大醉的模样，朝着以前施恩的酒店走了过去。酒店的前边有一棵大槐树，一个高大的汉子正坐在树下的椅子上乘凉，他长着一身的横肉，相貌特别凶恶，这就是蒋门神。酒店里边摆着3个盛满酒的大缸，柜台里站着一个女人，那是蒋门神新娶的小老婆。武松没有理睬蒋门神，摇摇晃晃的跨进酒店坐下，叫酒店伙计拿酒来。伙计急忙端来一碗酒，武松闻了闻，不好不好，我要好酒。伙计赶紧跑到柜台，从那个女人手里换了上等的好酒。武松接过来喝了一口，不好，再换好的来。伙计知道他喝醉了，哪里敢惹他呀，就又给他换了酒。这回武松对酒店的伙计说，你去去叫柜台上的那个女人来，陪我喝酒。伙计连忙说，哎，你可别胡来啊，她是这儿的女主人。
武松一阵冷笑：“女主人又怎么样？女主人难道就不能陪我喝酒啊？”那个女人一听，气得大骂了一声：“你是个该死的东西！”武松眼睛一瞪，走过去一把抓住他，往上一提，又猛地一扔，只听扑通一声，那个女人啊一下子掉进了酒缸里。酒店的伙计们一看，一下子围住了武松。武松伸手一抓，抓住两个伙计也扑通扑通扔进了酒缸，剩下的伙计被他全都打倒了。然后武松出了酒店。这个时候蒋门神已经得到一个伙计的报告，站起身往酒店走。他一看武松喝醉的样子，赶上前想一把抓住武松。武松把两个拳头在蒋门神的面前晃了一下，转身就走。蒋门神气坏了，紧追过去，谁知道啊，武松忽然飞起左脚，哐的一下踢中了蒋门神的肚子。蒋门神疼得捂着肚子蹲下了身子。武松转过身来，又飞起了右脚，咣，正踢在蒋门神的额角上，蒋门神顿时倒在了地上。武松又一脚踩住他的胸脯，举起拳头就往他的脑袋上咣咣咣咣乱打。蒋门神不停的求饶：“饶了，饶了，饶饶饶了我！”“哼，饶了你可以，但你得答应我三件事。第一，你马上把酒店还给石根，离开快活林。第二，你要向石根赔罪。第三，赶快滚回你的老家去，不许住在孟州。要是不走，我见到你一次就打你一次。”“好汉饶命，这三件我全都照办。”武松这才把蒋门神从地上提了起来。只见他呀，脸也青了，嘴也肿了，脖子也歪了，那额角啊直流血。武松指着蒋门神：“济阳刚上来那只猛虎怎么样？我三拳两脚就把他打死了，你算什么东西，也敢在这儿逞威风？”蒋门神连连说道：“不敢不敢。”他这才知道眼前的这位好汉呢是武松。这个时候施恩带着随从赶来了，他一看武松打败了蒋门神，非常高兴。武松指着蒋门神：“哎，看着啊，酒店的本主已经在这儿了，你一边搬家一边请人来，当着众人的面给施恩赔罪。”蒋门神被武松这一打，哪还敢吱声啊，连忙请来十几个人当着大家的面给施恩赔罪，然后他带着小老婆夹着行李灰溜溜的走了。快活林酒店又回到了施恩手里。施恩和他的父亲非常感谢武松啊，一连几天在酒店里边庆贺。从那以后，快活林一带的人们都知道武松是个了不起的好汉，常常有人来拜见武松。这么一来，施恩的酒店更加兴隆，武松呢也就在酒店里边住下了。武二郎血溅鸳鸯楼。武松醉打蒋门神，帮助施恩夺回了快活林酒店。日子过得很快，一转眼到了秋天。有一天呢，孟州守御兵马都监张蒙方手下的一个随从来到快活林酒店，告诉武松：“张都监请你去他家，有件事情跟你商量。”张都监呢是施恩父亲的上司，又正好管着武松，武松只好跟着那个随从走了。来到张都监的家，张都监热情地招待了武松，还对他说：“武松啊，我听说过你的事情，你呀的确是个好汉啊。现在呢，我这里正缺少像你这样的人，你愿意留在我身边干事吗？”武松想了想，小人听从张大人的安排。就这样，武松留在了张都监的家里。张都监啊，专门安排了一间房子让武松住。
张都监还经常叫武松到殿堂去喝酒吃饭，待他简直像亲人一样。武松心里很清楚啊，像自己这样的人只能在前厅干事吃饭，不能到后堂去，因为后堂是家属居住的地方。武松非常感激张都监这么抬举他，外边的人有事求张都监帮忙，也经常请武松给传传话。这些人为了感谢武松，也送些金银绸缎给武松，武松就把这些东西锁在了一个柳条箱子里。八月十五中秋节这天晚上，张都监在后堂的鸳鸯楼上摆下酒宴，叫武松跟他的一家人一块儿喝酒赏月。武松推辞半天，最后只好远远的坐下了。张都监一个劲儿的用大杯劝武松喝酒，还笑嘻嘻的指着一个叫玉兰的丫鬟对武松说：“武松啊，你也该成家了啊，过几天你就和玉兰结婚吧。”武松听了脸立刻红了，他一连喝了十几杯酒，拜谢了张都监和夫人，回到自己的房里。这时候啊，圆圆的月亮高高的挂在天空，到处都是银色的月光。武松拿了一根哨棒，趁着酒兴在房前练了几回，大约三更天左右他才回到房里。武松刚想睡觉，忽然听见从后堂传来一阵叫喊声：“有贼，快捉贼呀，快捉贼呀！”武松一听，心里想呀，张都监对我这么好，他家里来的贼人我怎么能不管呢？想到这儿，他顺手提了哨棒出了房门，一直朝后堂跑去。跑着跑着，武松迎面看见了那个叫玉兰的丫鬟。玉兰慌慌张张的对他说：“那个贼人跑到后花园了。”武松立刻提着哨棒赶到后花园。武松在后花园里边搜查了半天，没看见一个人影，就转身往外走。没想到啊，忽然不知道从哪儿伸出一条板凳来，武松扑通一下被绊倒了。接着从黑影里窜出来七八个士兵，一边喊着“捉贼呀，捉贼呀”，一边用绳子把武松撒撒撒撒给捆绑住了。武松急得直叫：“哎，是我是我呀！”可是那些士兵根本不容他说话，连推带搡把他押到了大厅。这时候只见大厅里边灯火通明，张都监坐在椅子上大叫一声：“把贼人带上来！”士兵们把武松推到了张都监的跟前。武松对张都监说：“张大人，我不是贼人，我是武松啊。”哪知道张都监根本不听，指着武松恶狠狠地骂了起来：“你这个东西，我待你那么好，一心想抬举你，没想到你却做贼偷我家的东西。哎呀，张大人，我是听见喊声出来捉贼的，你怎么能把我当成贼捉起来呢？我武松是顶天立地的好汉，不会做贼的。呸，你这个东西还想耍赖，来人呐，去他房里搜查一下，看看有什么赃物。”士兵们立刻押着武松来到武松住的房里，他们打开那个柳条箱子一看呢，上边是一些衣服，衣服下边全都是银制的酒杯小碗，足足有200多件呢。武松一看顿时愣住了，不知道这箱子里边怎么会有这些东西啊。张都监却一口咬定这些东西都是武松偷来的，他又派人连夜赶到知府家里，上上下下送了不少银子。这样等到第二天早晨，张都监把武松押到孟州知府衙门，知府不等武松张口说话，就让人把他毒打了一顿。这个时候武松全都明白了，这都是张都监设下了圈套来害我呀。好汉不吃眼前亏，先招认了再说。于是他招认是偷了张都监家里的东西，
知府这才让人驻守，把武松关进了监牢。原来呀，蒋门神被打了以后，躲进张团练家里。蒋门神用银子买通了张团练，又托他买通了张都监，他们想出了这个毒计来伤害武松。蒋门神又用银子买通了知府，要把武松定成死罪。施根听到这个消息，赶紧到处求人帮助解救武松。有个姓叶的办案人知道武松很冤枉，觉得就算是武松偷的东西，也不应该定成死罪啊。最后呢，武松被打了20大棒，发配去恩州。这一天，武松被带上枷锁，有两个公差押着出了孟州。走了1里多路，施根从一家酒店里边钻了出来，只见他脑袋上又包上了白布。原来呀，武松被关进监牢以后，蒋门神就打伤了施根，抢走了快活林酒店。今天呢，施根是赶来送送武松的。施根请两个公差到酒店喝杯酒，为的是让他们关照一下武松。可是两个公差恶狠狠地说：“别来这一套啊！快快快，快快走开，快走开！”施根又拿出10两银子送给两个公差，他们连看都不看，只是一个劲儿的催武松：“快走，快走！”施根只好到酒店里边拿出2碗酒给武松喝了，他又把一个包裹系在武松的腰上，把2只熟鹅挂在武松的枷锁上，然后悄悄地告诉武松：“哥哥，包裹里有2件棉衣、2双鞋、一些银子，你在路上用吧。我看这两个公差不是好人，哥哥千万提防着点啊。”武松点了点头：“兄弟放心，我自有办法对付他们。”施根这才告别武松，哭着回去了。两个公差押着武松往前赶路，走了几里以后，只听两个嘀嘀咕咕：“哎，那两个人怎么还不来呀？”武松心里想：“看来他们真的想对我下毒手了。哼，你再来两个帮忙的，我也不怕。”想到这儿，他用没铐住的左手拿着熟鹅吃了起来，很快就把2只鹅都吃完了。走到离孟州城大约8-9里路以后，只见前面出现2个人，他们全都拿着一把坡刀，挂着一把腰刀。这两个家伙一看见两个公差，就一边跟在旁边走，一边挤眉弄眼的打暗号。武松呢，看得清清楚楚，却装作什么都没看见，接着走路。走着走着呀，前面出现一条河，河上架着一座很宽的板桥，桥前边有一座牌楼，上边写着飞云浦3个大字。走到桥上以后，武松转过身，故意的问：“哎，这里的地名叫什么呀？”两个公差说：“你的眼睛又没瞎，没看见那牌楼上写着飞云浦吗？”武松忽然站住：“我要解手。”两个拿坡刀的家伙一听，赶紧走了过来。武松一看，知道他们要动手了，于是他飞起一脚，喊了一声：“下去吧！”就把一个踢到了河里。另一个转身想跑，武松又飞起一脚，咣，把他又给踢到了桥下。这两个公差一看不好啊，拔腿就跑。武松大叫一声：“哪里走！”两只手用力一掰，咔嚓，把枷锁掰成了2片，拿在手里边追了上去。一个公差吓得扑通一下倒在地上，另一个公差接着逃命。武松撑着一个箭步跳过去，朝着这个家伙背后就是咣的一拳，打倒在地。武松一看河边有一把坡刀，是掉到河里的那两个家伙的，他捞起坡刀，一刀砍死了被打倒在地的公差，又一刀杀死吓倒在地的公差。这个时候啊，掉到河里的那两个家伙从河里边挣扎着爬到河边，站起身就想跑。嘿，武松追上去，举起坡刀，噗，先砍死一个，然后一把抓住另外一个，大喊一声：“砍！快说实话，
是谁叫你们来杀害我的？那个人吓得浑身乱抖，哆哆嗦嗦的说：“我们两个是蒋门神的徒弟，是他和张团练定的计策，叫我们来帮助公差，一块来害你的。”那蒋门神这会儿在哪儿？我们来的时候，他和张团练在张都监的家里边的那个鸳鸯楼上喝酒，说是等着我们的消息。哦，原来是这么回事。武松心里想，那几个狗东西正在等这个人的消息，那我怎么能饶了他呢？他一刀就把这个人也杀了。接着武松挑了一把好刀，把这四个人的尸体全都腾踢进河里。武松又想，我虽然杀了这四个东西，可是不杀掉张都监、张团练和蒋门神三个人，也消除不了我的心中之恨呢。于是他转身朝孟州城走去。天黑的时候，武松到了孟州城里。武松来到张都监家后花园墙外，一直等到周围没有了一点动静，才从墙头跳进墙里。他仔细一看，这里是张都监家养马的地方。忽然嘎吱，后花园的角门开了，是马夫想到自己的小屋去睡觉。武松的马夫走进小屋，一闪身跟了进去，一把揪住马夫。哎，你认识我吗？马夫看清楚是武松，急忙求饶：哎呦哥哥，不关我的事儿，你饶了我吧。武松问清张都监、张团练和蒋门神还在鸳鸯楼喝酒，担心马夫惊动他们，就一刀把马夫也杀死了。武松解开系在腰上的包裹，拿出里边的衣服换上，紧了紧腰带，走出了小屋，朝着鸳鸯楼悄悄地走了过去。武松在张都监家待了一段时间呢，对这儿的情况很了解，认识各处的路。他借着月光一直来到鸳鸯楼的楼梯边上，轻轻地踩着楼梯走到楼梯口。这个时候张都监家里边的仆人伺候了他们一天，早就又困又烦，远远地躲开了。武松站在楼梯口侧耳一听，只听蒋门神的声音：张大人，多亏您为小人报了仇啊，小人以后一定要好好的报答您。张都监嘿嘿一笑：我是看在张团练的面子呀，要不谁肯干这种事情啊？现在那武松一定是死在飞云浦了。张团练接着说：四个人对付他，武松一个，那武松还能活吗？蒋门神说：小人已经吩咐徒弟在飞云浦杀了他，立刻就回来报告。武松听到这儿，心里边怒火腾起了三千丈，右手拿刀，左手叉开五指，一步冲到楼上。只见楼上点着几只蜡烛，月光照到里边，楼上很明亮，当中摆着一张大桌子，上面放着各种酒菜，蒋门神正朝楼梯口坐着。一眼看见武松，他大吃一惊，差一点没把魂吓跑了。说时迟那时快，蒋门神刚刚想站起来，武松早就一刀劈在了他的脸上，连他坐的椅子一块劈翻在地。武松转过身，只见张都监刚要跑，他当头一刀，顿时结果了张都监的性命。那张团练毕竟是武官出身的，虽然喝得有些醉，但还有力气，急忙抄起一把椅子，唰朝武松就砸过来。武松也不躲闪，一把接住椅子，顺势用力一推，张团练扑通一下倒在地上。武松举起刀，咔嚓一刀杀了他。这个时候蒋门神还没有死，挣扎着爬了起来。武松一看，飞起左脚，一脚把他踢倒，举刀使劲一砍，砍下了他的脑袋。武松往周围一看，桌子上还有酒，捧起酒壶咚咚咚咚喝了个痛快，然后他从死尸身上割下了一条布，蘸着血在墙上写下了一行大字：杀人者
打虎武松也。武松收拾一下准备下楼，只听见张都监的夫人说，哎，你们俩人上楼去看看他们是不是喝醉了。接着楼梯上传来一阵脚步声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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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两个人走上楼来。武松闪在一边，一看这两个人呢，是张都监的亲随，上次捉拿过武松。嘿，武松一刀一个把他们也给杀了，然后他一直杀出了张都监的家，逃出孟州城，顺着一条小路往东走去。武松知道自己闯下大祸，官府会到处捉拿自己，只好东奔西逃。后来他又来到十字坡，张青和孙二娘告诉他，鲁智深和杨志占据了二龙山，不如到那儿去吧。为了不让官府认出武松，孙二娘把他的头发披散开，修剪了一下，用铁戒箍箍好，脖子上挂了一串珠子，挎了两口戒刀，完全是一副头陀行者的模样。从那以后啊，人们就管他叫行者武松了。武松打扮好，就告别了张青和孙二娘，到二龙山去投奔鲁智深和杨志。武松走了两天，在经过孔家庄的时候，结识了孔太公和他的两个儿子毛头星孔明和烛火星孔亮。没想到武松在孔太公家里又遇到了宋江。原来呀，孔太公十分敬重宋江，听说他杀了人躲在柴进家里，他就请宋江到孔家庄住些日子。宋江让宋清回家去看望父亲，他跟着孔太公到了这儿。宋江和武松见了面非常高兴，两个人各自说了心事。宋江说，清风寨的知寨花荣早就来信让我到清风寨住几天，所以我准备到花荣那儿去。兄弟，你准备去什么地方啊？武松告诉他，准备到二龙山去投奔鲁智深和杨志。这样武松和宋江在孔太公家住了十来天，一定要走。孔太公和两个儿子看看实在留不住，只好送给每个人50两银子，一直送出很远。宋江和武松一边赶路一边说话，来到一个叫瑞龙镇的地方。这里是三岔路口，两个人走进一家酒店，吃了一些东西，就流着眼泪告别了。武松往西走，到二龙山去投奔鲁智深和杨志。宋江朝东走，一直朝着清风寨走去了。小李广大闹清风寨。宋江告别了武松，顺着一条大路一直朝着清风寨走去了。这一天呢，宋江看见前边有一座高山，这山上树木茂盛，山水秀丽，景色优美。宋江只顾欣赏山上的美景，不知不觉天快黑了，在这山上哪能找到住处啊？他不由得加快了脚步，急忙往前走。走着走着，忽然脚底下不知道被什么东西一绊，一下子摔倒在地上。接着只听周围响起一阵铃铛声，从树林里边跳出一伙人，他们有的拿着刀枪，有的举着火把，七手八脚把宋江用绳子捆绑了，压到一个山寨里。宋江借着火把的光亮一看，只见自己站在一个草厅里，面前放着3把虎皮交椅，身后有一根柱子，几个人把他捆绑在了柱子上。功夫不大，走来3个大王，坐在虎皮交椅上，看了看宋江。小的们，把这家伙的心肝取出来，做个醒酒汤吧。小喽啰们立刻端来一盆水，拿来一把尖刀，撕开宋江的上衣。宋江知道自己碰到强盗了，长长的叹了一口气，唉，可惜我宋江要死在这里了。这3个大王一听，连忙问，什么？
你认识宋江？嗨，我就是郓城县里做押司的宋江啊。他们吃了一惊，赶紧割断宋江身上的绳子，给宋江披上一件衣服，接着他们让宋江坐在中间的交椅上，朝着宋江就拜。宋江顿时被眼前的情景搞糊涂了，赶紧一边还礼一边问这到底是怎么回事。三个大王一边说，宋江才知道，原来他们三个人呢，一个叫燕顺，绰号叫锦毛虎，一个叫王英，长得身材矮小，人们都管他叫做矮脚虎，另一个叫郑天寿，长得白净俊俏，人们都管他叫做白面郎君。这座山呢叫清风山。三位好汉也是被官府逼得没有活路才占山为王的，他们早就听说过宋江的大名，没想到把宋江给抓来了，心里非常高兴，一定要宋江在山寨住些日子。宋江本来就爱结交天下好汉，经燕顺他们一说，就在清风山上住了下来。当时是腊月初，是山东人上坟的日子。这一天呢，小喽啰前来报告说，山下来了一个女人，带着七八个随从来上坟烧纸。王矮虎一听啊，立刻带领小喽啰把那个女人抢进山，要娶她做压寨夫人。宋江一问，知道那个女人是清风寨文官刘知寨的妻子，心里想，这个刘知寨和花荣一起在清风寨做官，我如果不救他，以后见了花荣怎么交代呀？想到这里，宋江说尽好话，王矮虎才放了那女人。那女人一个劲儿的感谢宋江，然后下山去了。宋江在清风山又住了几天，就告别了燕顺、王矮虎和郑天寿，去清风寨找花荣了。这清风寨的衙门在清风镇里，南边的小寨是文官刘知寨的家，北边的小寨是武官花知寨的家。花知寨就是花荣，武艺高强，还练成一手百发百中的剑法，人们都管他叫小李广。宋江来到清风镇，通过打听找到花荣的家。花荣见到宋江非常高兴，立刻摆下酒席招待宋江。喝酒的时候听花荣说，那个刘知寨呀叫刘高，他呢就把救刘高妻子的事儿说了出来。花荣听了却皱着眉头，哎呀，哥哥，你真不应该救那个女人，刘高这个人呐，没什么本事，就会欺压百姓，那个女人也不是好人，经常叫刘高做些不仁不义的事情，我呢只是个富之寨，常常受他们的气，恨不得一刀杀了这两个狗东西。宋江一听连忙劝他，啊，既然他和你是同事，两个人呢就要尽量把关系搞得好一些，可不能够结下冤仇啊。花荣连连点头，这样宋江就在花荣家住下了。转眼之间到了正月十五元宵节，这天晚上清风镇的土地庙前扎起了一座彩灯的小山，挂着好几百盏花灯，老百姓们全都来看花灯，特别热闹。花荣因为得带领官军负责保卫镇子，只好派了几个亲信陪着宋江看灯去。宋江在一个大墙院门看到一些人打扮的怪模怪样的，把身子扭动的也是怪模怪样的，看着看着，宋江不由得哈哈大笑起来。这个墙院里边啊，就是刘高的家，刘高和妻子也在看灯。那个女人顺着笑声一看，发现了宋江，用手指着宋江对刘高说，
那个黑矮的人就是前几天抢我的清风山强盗头。刘高立刻叫人捉住宋江押到面前问，你这个清风山的强盗还敢来看单？宋江不敢说出自己的真实姓名，连忙说，我叫张三，是郓城县的人，跟花直寨是朋友，不是清风山强盗。这时候刘高的妻子走过来指着宋江，哎，你还认识我吗？宋江一看是他，心里连连叫苦，哎呀，我不是强盗啊，我救了你，你为什么要害我呢？那个女人恶狠地说，你这样的强盗不打怎么能招认呢？刘高立刻叫人毒打宋江，打得他皮开肉绽，鲜血直流。陪着宋江的那几个亲信急急忙忙报告给了花荣，花荣赶紧写了一封书信叫人给刘高送去。刘高打开书信，信上说宋江是花荣的表哥，请他把宋江放了。没想到刘高一下把书信撕得粉碎，还骂花荣勾结强盗，叫人把送信人赶出门外。花荣听到这个消息，心里又着急又生气，哎呀，这一下可苦了哥哥呀。来人，备马。他骑上战马，带好弓箭，手提一杆长枪，率领几十个士兵闯进刘高的家里。花荣大叫一声，刘知寨，你出来，我有话对你说。这个刘高吓得浑身乱颤，哪儿敢露面呢？花荣立刻叫人到处搜查，把宋江给救了出来。过了半天，刘高看看花荣走了，才命令两个教头带领200多个士兵去花荣家再捉回宋江。两个教头和士兵们胆战心惊的到了花荣家一看，哦，只见两扇大门敞开着，花荣端坐在大厅上，左手拿着弓，右手拿着剑。花荣冲着两个都头大声说道，你们还没有领教过我的本事吧？那就让你们看看我的剑法。哎，看我射左边那扇门上的门神手中的兵器。说完，花荣拉弓上箭，只听嗖的一声，那支箭正射中门神画像手中的兵器。两个教头一看，惊讶的直伸舌头。花荣又说，你们再看，我这支箭要射右边那扇门上门神头盔上的红缨。又是嗖的一声，一箭射中门神盔上的红缨。他紧接着又搭上一支箭，这回我要射你们那个穿白衣服教头的心窝。两个教头一听，吓得回头就跑。200多个士兵一看，跟着就哗哗哗哗往回跑。宋江看到刘高派来的人全都被花荣吓跑了，就对花荣说，兄弟，如果官府发出正式公文来抓我，就会更加连累你，我还是到清风山燕顺他们那儿躲几天吧。花荣想了想，只好同意了。这样宋江连夜出了清风寨，朝清风山走去。没想到啊，宋江往前走5里路就被刘高手下的士兵捉住了。原来这个刘高毕竟是个文官啊，有点计谋。他料想宋江不会在花荣家待多长时间，就派出20多个士兵在路上设下了埋伏。刘高捉住了宋江，又叫人到青州府告了花荣一状。青州府的知府叫慕容彦达，他的妹妹是宋徽宗皇帝的贵妃。这个家伙仗着这种势力，在青州欺压百姓，干尽了坏事。他听了刘高手下人的报告，立刻命令兵马都监镇三山黄信带领着500多个官军来到了清风寨。黄信
先叫人到刘高家里，把宋江关进押送犯人的囚车里，然后想出一条捉拿花荣的计策。第二天，黄信只带着几个随从来到花荣家，对花荣说：“我今天特意来看看你。”这个时候啊，花荣不知道宋江已经被他们捉住了，连忙恭敬的请黄信坐下。黄信接着说：“慕容知府，听说你和刘知寨有些不和，就让我来给你们调解一下。现在我在大帐里摆下了酒宴，请花将军一定要给我一点面子呀。”花荣想了想，既然黄将军是来为我和刘知寨调解的，那我就去吧。花荣跟着黄信来到他的大帐，里边果然摆着一桌丰盛的酒宴，刘高早就在等候着。三个人坐下来以后，一边吃喝一边说话。忽然黄信把手里的酒杯往地上啪的一摔，呼啦一下从大帐外边窜出三四十个士兵，他们把花荣摁在地上捆绑住了。花荣一边挣扎一边大叫：“你们为什么抓我？我有什么罪？”黄信说：“你勾结强盗反抗朝廷，难道还没有罪吗？你们有什么证据？”“好，我这就叫你看看证据。来人啊，把人带出来。”几个士兵立刻推出囚车。花荣一看大吃一惊，原来囚车里关的正是宋江。于是黄信叫人把花荣关进另一辆囚车，连宋江一起押往了青州府。走出三十多里路以后啊，只见前边有一座树林，忽然从树林里边传出一阵当当当的敲锣声，接着跳出几百个小喽啰，一下子团团包围了黄信他们。官军士兵们吓得一个个慌了手脚，刘高吓得脸色青一阵白一阵，全身乱抖。只有黄信还算是见过世面的人，没有慌乱。这个时候，只见三位好汉手拿破刀，大叫一声：“哎，留下买路钱！”原来呀，他们就是清风山的燕顺、王英和郑天寿。黄信一听也大叫一声：“哎，你们别胡来！我是镇三山黄信，前来捉拿强盗，没有钱给你们。”说着他举起手里的丧门剑冲了上来。燕顺、王英和郑天寿立刻举着各自的破刀迎了过去。黄信是青州府的兵马都监，武艺高强，因为青州地面管着清风山、二龙山和桃花山三座山，都占据着好汉。黄信自己夸口要捉尽三山好汉，所以叫做镇三山。可是黄信自己怎么能抵挡得住三个好汉的拼杀，又怕被他们捉住坏了自己的名声，所以他打了一会儿就扔下刘高和官军逃往清风寨去了。官军士兵们一看当官的都跑了，立刻呼啦一下争先恐后的逃命去了。刘高吓得没有了魂儿，手忙脚乱不知道怎么办，结果呢被小喽啰们活捉了。燕顺、王英、郑天寿急忙打开囚车救出宋江和花荣，押着刘高上了清风山。来到山寨以后，花荣亲自一刀杀死刘高，解了心头之恨。再说黄信逃回清风寨以后，派人把这件事情报告给慕容知府。慕容知府赶紧请来青州指挥司总管本州兵马统制秦明。秦明啊，手使一条狼牙棒，武艺高强，性格暴躁，说起话来像打雷一样，所以人们都管他叫霹雳火。秦明一听这事儿，气得嗷嗷乱叫，立刻率领官军杀到清风山。不过秦明是一员猛将，有勇无谋，
结果被花荣和清风山好汉打得大败。后来这个慕容知府还叫人杀害了秦明的妻子，秦明只好归顺了清风山。接着秦明又说服黄信不要再为腐败的朝廷卖命，也加入了清风山好汉的队伍。这件事儿啊，惊动了宋徽宗，准备派出大批官军扫荡清风山。好汉们听到这个消息，不由得有点发愁。这清风山地方很小，粮食也不多，怎么能够抵挡得住官军的进攻呢？宋江想了想，哎，有个地方叫梁山坡，方圆800里，晁盖在那儿聚集着很多人马，咱们不如去梁山坡入伙吧。好汉们一听全都同意了，于是他们收拾好东西，放火烧了山寨，浩浩荡荡的朝着梁山坡走去了。路上宋江他们收留了小温侯吕方和赛仁贵郭盛，这两位好汉全都手使一杆方天画戟，很有武艺。接着在一家酒店，宋江又结识了石将军石勇。石勇带来宋江的弟弟宋清的一封书信，信上说宋江的父亲宋太公得病死了，让宋江赶紧回家。宋江看完书信顿时哭得死去活来，不顾大家的劝说，一定要立刻回家。他给晁盖写了一封书信，让大家去梁山坡，自己呢急急忙忙往家赶去。花荣、齐明、黄信、燕顺、王英、郑天寿、吕方、郭盛、石勇他们投奔了梁山坡。晁盖非常高兴，摆下酒宴表示庆贺。黑旋风斗浪里白条，宋江被逼得杀死阎婆惜，逃出郓城县。后来他又被清风寨的刘高抓了起来。小李广、花荣救出宋江，又和清风山的燕顺、王英、郑天寿几个好汉打败官军的进攻，然后好汉们决定投奔梁山坡。路上宋江收到弟弟宋清托石勇带的书信，说父亲宋太公得病死了。宋江急忙告别大家回郓城县去了。其实啊，宋江的父亲根本就没死，而是好好的活着。原来啊，父亲担心宋江跟着别人上梁山坡造反，就让宋清写信假装说自己得病死了，让宋江回家。没想到宋江刚到家就被人看见，报告了官府，官府立刻捉住宋江。不过阎婆惜已经死了半年，官府知道宋江的为人，只打了他20大棍，发配到江州牢城去了。两个公差押着宋江走到半路，被梁山坡好汉救到山上。晁盖他们想留宋江入伙，宋江却说什么也不答应。晁盖只好送给宋江一盘子金子，又给了两个公差20两金子。军师吴用还写了一封书信，让宋江到江州去找一个叫戴宗的人，请他多多关照。宋江离开梁山坡，路上又结识了混江龙李俊、催命判官李武、出动蛟童威、翻江蜃童猛、传火儿张衡、梅遮拦穆弘、小遮拦穆春和病大虫薛勇。张衡还请宋江给他在江州的弟弟张顺捎去一封书信。宋江到了江州牢城营，给了管营和差拨很多银子，所以没受一点罪，还让他到超市房做了个超市。超市啊，是专门管抄写文件的一种差事，比较清闲。然后宋江拿着吴用的书信找到戴宗。戴宗是江州两院押军节级，押军节级就是监牢里的一种官职，人们都管他叫戴院长。这个戴宗啊，
有一种特殊的本事，把两个甲马，什么叫甲马呀？就是一种神符，把两个甲马拴在腿上，做起神行法，一天能走500里。要是把四个甲马拴在腿上，一天就能走800里，所以人们就管它叫神行太保。这当然是过去的一种说法了。戴宗看了吴用的书信，对宋江特别关照，两个人还结拜成了兄弟。有一天呢，宋江和戴宗在一家酒店喝酒，忽然从楼下传来一阵吵闹声，有个人急忙来对戴宗说，那个叫铁牛的李大哥在跟人吵架，只有你去才能劝说他呀。戴宗下了楼，带上了一个黑乎乎的大汉，这个人呢叫李逵，家住在宜州沂水县百丈村，在戴宗手下当看守监牢的狱卒。这个李逵啊，长着一身的黑肉，满脑袋的头发像铁刷子一样，手使两把板斧，有些武艺，人们都管他叫黑旋风。李逵的小名叫铁牛，所以人们又管他叫李铁牛。李逵跟着戴宗上了楼，一眼看见宋江，张口就问戴宗，哥哥，这黑汉子是谁啊？戴宗笑着对宋江说，你看这家伙多么粗鲁啊。李逵不高兴了，然后我问他是谁，怎么就说我粗鲁啊？戴宗无可奈何地说，哎，算了算了，我告诉你，这一位啊，就是你平常总说要去投奔的义士哥哥。李逵听了连忙问，哎呀，是不是山东及时雨宋江啊？戴宗有点不高兴了，哎，你怎么这么不懂规矩啊，还不快快下拜。李逵却梗着脖子，那如果他真的是宋江哥哥我就拜，如果不是我凭什么拜他。宋江点了点头，哈哈哈哈，我就是山东的宋江。李逵一听高兴的直拍手，哎呦我的爷，你怎么不早说呀，好让我铁牛喜欢喜欢呀。说着呀，他扑通一下趴在地上就磕头。宋江连忙还礼，请李逵坐下来一块喝酒。李逵喝了一碗酒以后，宋江问他刚才为什么在楼下吵闹。李逵说，坏，我有一锭银子押给了别人，想跟酒店老板借10两银子把他赎回来，可老板说什么也不肯借着我，我就跟他吵起来了。宋江听了，立刻拿出10两银子交给李逵，啊，你拿去用吧。李逵说了句，两位哥哥等我一会儿，我换回银子就请宋江哥哥喝酒，就走了。戴宗对宋江说，你呀，不该给他银子，现在他拿着银子一定又去赌博了。嘿嘿，戴宗说的呀还真没错，李逵拿着银子果然又去赌博了，没想到他把10两银子全都给赌输了，想跟别人再借10两银子，可人家不借，他抢了银子就走。走着走着，有人从后边说，哎，你怎么能抢人家银子呀？李逵回头一看，原来是戴宗和宋江，他只好把银子还给人家。接着三个人又来到浔阳江边的一家酒店喝酒。三个人喝了一会儿酒，戴宗让酒店伙计做点鲜鱼来。伙计说，哎呦，戴院长，今天的活鱼还在船上呢，卖鱼的主人没来，所以没有好的鲜鱼啊。李逵立刻跳起来，那我去要两条活鱼来，那船上打鱼的人不敢不给我。李逵腾腾腾腾跑到江边，朝着船上的渔民大叫一声，哎，把你们船上的活鱼给我拿出两条来。渔民说，不行啊，卖鱼的主人不来，我们不敢卖呀。李逵听了，蹭的一下跳到船上，拔掉船尾插的竹篾子。原来呀，渔船船尾下边有个口子，船舱里养着活鱼，那个口子用竹篾子挡着，河水可以流进去，鱼却游不出来。李逵哪懂这个呀，他把竹篾子一拔，得，舱里的鱼啊全都跑了。
渔民们一看啊，抄起竹篙就来打李逵。李逵俩手一抓，把五六根竹篙夺了过来，像拧葱一样咔嚓嚓全都给拧折了。渔民们吓得跳到岸边拔腿就跑。这个时候来了一个30来岁的汉子，长得6尺多高，嘴上有3绺黑胡子，上身穿着一件白布衫，手里提着一杆秤，他就是卖鱼的主人。这个人对李逵说：哎，你这个家伙怎么不讲道理，随便打人呢？李逵也不说话，抄起一根竹篙就打。这个人急忙抓住竹篙，李逵一把揪住他的头发，抡开铁箍一样的拳头，像擂鼓似的打他的脊梁。这个人有点招架不住了。戴宗和宋江急忙赶过来，抱住李逵的腰，抓住他的手：哎，兄弟兄弟，不能打，不能打呀！那个卖鱼的主人借着这个机会一溜烟似的跑走了。戴宗直埋怨李逵：我不叫你来要鱼，你就是不听，还跟人家打架，你要是一拳打死了人，还不去偿命坐牢啊？李逵却不服气：哼，你打死了人自己去承担，你怕我连累你啊？话音刚落，只听背后有人大骂：你这个该死的黑东西，今天我一定要跟你拼个输赢。李逵回头一看，原来是这个卖鱼的主人。他溜到江边，跳上一只小船，脱了白布衫，露出了一身雪白白的肉，嘴里边不停的骂着：你这个千刀万剐的黑东西，老爷怕你就不是好汉，你要是走了也不是好汉。李逵一听，气得大叫一声，噌的一下跳到船上。卖鱼的主人用竹篙往岸上一点，双脚用力一蹬，那小船像箭一样的唰驶向了江心。李逵的水性不好啊，立刻慌了手脚。嘿，这个卖鱼的主人呢、啊、把那竹篙一扔，一把抓住李逵的胳膊：得，你先喝点水吧。他双脚使劲一晃，那小船翻了个底儿朝天，两个人全都掉到水里边了。只见那个卖鱼的主人呐、啊，把李逵提了起来，又摁到水下，摁到水下又提了起来。哇哇哇哇哇，那卖鱼的主人呐、啊，一身白肉，李逵呢一身黑肉，在清亮的江水里打成一团。江边看热闹的人不住的叫好。戴宗和宋江干着急，没办法。戴宗一问旁边的人才知道，那个卖鱼的主人呐、啊、叫张顺，水里的武艺很高强，所以人们都管他叫浪里白条。宋江一听，忽然想起来：哎呀，我身上还有一封他哥哥张衡给他的书信呢。戴宗急忙喊：哎，张二哥别打了，这里有你哥哥张衡的书信。张顺抬头一看，是戴宗，平常是认识的，就放着李逵游到江边。戴宗连忙说：得了，看着我的面子上，你先把我这个黑兄弟救上来吧。李逵啊，已经被张顺淹的喝了好几口江水，正在那儿挣扎着呢。张顺抓住他的一只手，自己用两只脚踩着水浪，简直像走平地一样。那江水啊，还没有淹到他的肚脐呢。张顺把李逵拉到江边上了岸，戴宗把张顺带到宋江的身边。宋江说出自己的姓名，张顺早就听说宋江的大名，赶紧就拜。戴宗又把李逵向张顺介绍了一番，两个人也都认识了。于是四个人来到酒店，一边喝酒一边说话，非常投机。从那以后啊，宋江和戴宗、李逵、张顺经常来往，成了朋友。有一天呢，宋江去找戴宗，戴宗不在；去找李逵，李逵也不在；又去找张顺，张顺卖鱼去了。宋江只好一个人闷闷不乐的来到了浔阳楼喝酒。喝着喝着，他就想了：哎，我生在山东，长在运城，做了个押司，结识了很多的江湖好汉，却只有一个虚名。现在
倒被发配到这里，我怎么和父亲兄弟相见呢？宋江是越想越烦恼，就跟酒楼的伙计要来笔墨，借着酒劲儿在酒楼的白墙上写了一首诗词，又写了《运城宋江作》。然后他又喝了几杯酒，交了酒钱，一摇一晃的回去了。谁知道啊，他这首诗却惹了大祸。闹江州，好汉劫发场。江州城对岸呢，有个县城叫无为军。无为军城的县衙门里有一个人叫黄文炳。黄文炳曾经做过通判这种官，因为身体不好，在家休养。他很想再出来做官，就常常去巴结江州知府蔡九。蔡九呢，是朝廷里蔡京蔡太师的儿子，也是个专门欺压老百姓的东西。这一天呢，黄文炳准备了贵重的礼物，又过江来讨好蔡九。蔡九正在宴请客人，黄文炳就来到浔阳楼坐坐。结果呀，黄文炳一眼就看见了宋江写在酒楼墙上的诗词，他赶紧抄写下来报告给了蔡九，说这是想造反的诗词。蔡九立刻派人把宋江抓进了死牢。黄文炳又给蔡九知府出主意，他说您呐，应该赶紧给蔡太师写一封信，派人送到东京，告诉他老人家说您准备把宋江押到东京，听候他老人家的处理，如果怕在半路被人劫走，能不能就在江州就杀了宋江。蔡九知府觉得这主意很好，当时就写了一封书信让戴宗送到东京去。戴宗接到蔡京的命令以后，又着急又发愁，他想来想去寻思，哎，这样也好，我借机到东京找找门路，先保住宋江的性命再说。临走，戴宗一个劲儿的嘱咐李逵要好好的照顾宋江，千万不要喝酒误了大事。李逵说，爸爸你放心，这些日子我保证不喝一滴酒，我日夜守护着宋江哥哥，谁也别想动他一根毫毛。这天早晨，戴宗在腿上拴好甲马，做起神行法，简直像飞一样的往前跑了起来。中午的时候，他走进一家靠湖边的酒店，要了些酒菜，喝着喝着就昏倒了。原来啊，这儿就是梁山泊好汉朱贵开的酒店。朱贵一看戴宗被蒙汗药酒麻倒了，赶紧搜查戴宗的身上，一搜啊，就搜查出了蔡九的那封信。他也从戴宗的身上的腰牌知道了他的姓名。朱贵赶快救醒了戴宗，把他送上山寨。晁盖和吴用立刻召集好汉们，商量着怎么来解救宋江。吴用想了想，戴宗把这封书信送到东京，还得带回一封蔡京的回信，我们可以模仿蔡京的字迹写一封假信，让蔡九把宋江哥哥押送到东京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在半路上救了他。好汉们听了连连说好，于是吴用让圣手书生萧让写了一封假信，让玉璧匠金大坚刻了一枚假官印盖在假信上。戴宗拿着这封假信离开梁山坡回江州城去了。戴宗走了以后，吴用忽然大叫一声，哎呀不好，那封信是蔡京写给他儿子蔡九的，一个盖他私人的图章，哎，我怎么让盖的是官印呢？这要是被蔡九发现可就糟了。好汉们一听顿时慌了神，去追赶戴宗吧，他会神行法呀，根本追不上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吴用镇静下来，哎，他想了一条计策，他跟晁盖说了说，晁盖点了点头，只好这么办了，
咱们赶紧准备吧。再说戴宗拿着假信回到江州城以后，蔡九倒是没看出真假，却被黄文炳发现了，立刻把戴宗给抓了起来。经过几次严刑拷打，戴宗实在受不了，只好招认了。蔡九命令把他也关进了死牢，决定五天以后处死他和宋江。这一天呢，蔡九命令500多个士兵把宋江和戴宗押到法场，准备53刻就开刀杀死两个人。江州城里城外的人们听到这个消息，全都挤到法场观看。这时候只见从东边来了一群耍蛇卖药的乞丐，拼命的往里边挤，士兵们想挡住他们，他们就一个劲儿的乱喊乱叫啊，那东京城里边杀人都让看，小小的江州城为什么不让看啊。从西边也来了一伙耍把式卖艺的，直往法场里涌，士兵们怎么挡啊也挡不住。这儿正乱着呢，直接从南边又来了一群挑担的脚夫，也朝法场里边挤，士兵们急忙去阻拦，他们呢索性放下担子不动了。这个时候从北边又来了一群推小车做买卖的，想从这儿过去，士兵们说什么也不让他们过去，他们呢就把小车一放，哎，也站着不动了。没多久，法场中间的监长官看看53刻已到，就命令刽子手动手。刽子手们举起手里的大砍刀，朝着宋江和戴宗就要砍。说时迟那时快，只见一个人从怀里边掏出一面小铜锣，站在小推车上当当当敲了3下。法场周围的那些个耍蛇卖药的、耍把式卖艺的、挑担的、推车的，呼啦一下拿出刀枪棍棒冲杀上来。又只见十字路口茶楼上跳下来一个黑乎乎的大汉，两只手握着两把板斧，大吼一声，好像空中响起了一声霹雳。他手起斧落，砍倒两个刽子手。士兵们急忙举起刀枪围住黑大汉，可是他们根本就抵挡不住黑大汉的两把板斧。这时候蔡九早就被眼前的情景吓呆了，几十个士兵啊连拉带拽拼着性命，这才保护着他逃出了法场。那些前来劫法场的人一边大声喊叫，一边跟士兵们拼杀。有两个人钻到法场中间，一个背起了宋江，一个背起了戴宗。原来他们都是梁山坡的好汉。那扮成推车做买卖的是晁盖、花荣、黄信、吕方、郭盛，扮成挑担子的是朱贵、王矮虎、郑天寿、石勇，扮成耍把式卖艺的是燕顺、刘唐、杜迁、宋万，扮成耍蛇卖药的是阮小二、阮小五、阮小七、白胜。他们一共是17个头领，带领着100多个小喽啰，到处是乱杀乱砍。晁盖看见那个黑大汉砍杀的最勇猛，他一边上下舞动着两把板斧，一边在前边开路。晁盖猛然想起来，哦，戴宗曾经说过有一个叫黑旋风李逵的人跟宋江最好。想到这儿，他大叫一声：“哎，前面的好汉是不是李逵啊？”这个黑大汉正是李逵，可他只顾砍杀那些士兵，哪儿听得见呢？晁盖就命令好汉们背着宋江、戴宗，跟着李逵往外抽杀。晁盖他们跟着李逵杀出法场，来到了江边，只见面前是滔滔江水，没有路了。晁盖非常着急，李逵说：“别慌，前面有座庙，先把宋江哥哥背到庙里再说。”晁盖仔细一看，果然顺着江边不远有一座小庙。好汉们来到庙前，只见庙门上的匾额写着“白龙神庙”4个大字。李逵抡起板斧，咔嚓劈开庙门，闯了进来。这庙里到处是空空的，没有一个人。好汉们跟着李逵走进白龙庙，宋江这才睁开眼睛，看见是晁盖。哎呀，哥哥，咱们不是在梦中相会吧？晁盖安慰他啊，就不要说这些了。哎，那个黑大汉就是李逵吧？宋江点了点头，对，他就是叫做黑旋风李逵的兄弟。
他几次要在大牢里放了我，我怕逃脱不了，没有答应。接着宋江把李逵叫过来，跟晁盖他们见了面。这个时候花荣问晁盖，哥哥，现在前面有大江挡住去路，江边又看不见一只船，如果官军追杀出来，咱们怎么办呢？李逵听了立刻说，不用慌，咱们再进江州城去，把那蔡九知府和官军全都杀了，那该有多快活呀。戴宗连连摇头，哎，兄弟不行啊，江州城里有5000多人马，咱们这点人怎么能抵挡得住呢？好汉们正在商量怎么离开这里，忽然江面上唰，飞快地驶来3只大船，每只船上各有10多个人，手里边都拿着刀枪。好汉们顿时紧张起来。宋江出去一看呢，当头的船上坐着一个大汉，提着一把明晃晃的5股叉，不是别人，原来是张顺。原来啊，张顺听说宋江和戴宗要被处死的消息，就和穆弘、穆春、薛勇、李俊、李立同威同猛前来解救。张顺他们上了岸，宋江把他们领进白龙庙，让好汉们一一见了面。现在一共有29位好汉聚会在白龙庙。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感谢收听，这里是爱上听书，带你听更多好书。